我差不多大的，不懂在这个两个店里面哪一间呢？我没有靠近哦，因为我怕它会有那种爆炸，我不懂会不会。嗯、我就在那边看。你听到什么？那个哔哔啊？啊，有那个哔哔哔哔哔的声音啊！怕了，连不怕了，就赶快跑出来了。怕爆炸了。就照平常讲，我做我的东西啦，连我东西做到一半，我听到隔壁有喊要帮忙，连我过去看的时候，那个火已经烧起来了，连我也有尝试去用那个灭火器，但是没有用。我看那个火也是越来越大了，连我就拿我的重要的东西，我就先走出来，因为也是危险。